今天要教大家自制红葱酥，台湾小吃中的重要灵魂。煮面拌菜加了它，美味更上一层楼。猪油泡可以当零嘴，也可以用来炒菜当配料，都很美味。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喜欢请订阅，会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，谢谢。首先，红葱头半斤洗净剥皮，切成末。猪白油1斤，可请肉摊老板切成条状。锅热，倒入猪白油，先用大火翻炒，油脂跟水分慢慢溶出，油上有许多泡泡。偶尔可以翻动搅拌一下，使其受热均匀，确保每个猪白油都有炸出油。让油慢慢煸出。当油上的泡泡减少，要注意猪白油颜色的快速变化，避免过焦。看见金黄色的猪油泡即可捞出，油甩干，放置一旁等会调味。接着，锅内的猪油放入切好的红葱头末炸香，这时可能出现喷溅或较大的油炸声，要特别小心。炸红葱酥时，可适时的翻搅均匀受热。因为大火炸红葱酥熟成很快，要随时注意颜色变化。红葱酥颜色变黄时，要立刻捞出。捞出后，油葱酥还会蓄热，所以要放置通风处快速降温。冷却后就可以装入容器，放冰箱保存。煮汤、拌面、炒菜都很方便。前面做的猪油泡可以加胡椒盐拌直接食用，吃起来香酥脆爽。猪油泡又称猪肉渣，搭配啤酒当下酒零嘴，或是放入卤白菜内画龙点睛，都很棒啊！希望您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按赞分享，我们下期见咯！